缅怀古籍记述，作者杜甫，俗作开悟行三劫，冰莲亦在永安宫，翠华双双空山里，玉殿虚无也是中，古庙三雄早水福，岁时福乐祖存亡，武侯树恶上林君，一体君臣皆书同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